嗨，大家好，我们是自由发挥，我是博恩，我是阿达，恭喜你们毕业啦！希望呢，你们毕业之后呢，都能找到自己的梦想跟自己想要做的事情，然后在毕业的时候呢，也要记住所有的同学呢，保持联络，不要呢，因为毕业之后呢，就把人家忘到八竿打不着的地方去了。这是你的平常的一贯的 style 吗？嗯，哪一个方面？就是毕业之后就把同学忘掉。Oh my god， 我还没毕业就忘掉了。哇哦，这么狠，千万不要这样，因为你在大学的同学呢，很有可能在未来也会是你的帮助哦。是哦，所以呢，希望大家毕业了之后呢，还是可以继续保持联络，然后知道自己在干什么。是的，不过也恭喜你，人生最快乐的时光也已经过了。